来个小碗疙瘩条，一碗汤，然后来个薯片，要咸的，再吃啊。这是6块钱一碗的疙瘩条，上面铺了满满的芝麻酱。这东西是我们阜阳本地的特色小吃，外地基本上很难能吃到，所以说叫了8块钱的薯片，2块钱的鸡蛋汤。这个疙瘩条不软不硬，刚刚好，硬度刚刚好，太软的话就感觉没有嚼头，铺了好多豆芽，是疙瘩条的标配，大蒜，搭配了很多配菜，豆皮、黄瓜条，还有豆角，来一口鸡蛋汤，爽。不要豆芽，对，不要豆芽。